风速狗啊，我的风速狗啊，你到底来我的这个队伍干什么呢？风速狗，我已经打了这么多场，你好像出场一次还是没有出场，我都不知道啊。哦，对面也是，对面也是电树木迷吗？对方应该不会开空间啊，除了那一只，应该是不会开空间啊。突然间这样听你讲，就有点过意不去了。这样3000也是钱。哦哟，哦哟。来，炸七全都打耿鬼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炸七打耿鬼。不要！机长奇袭啊！我到底该怎么办？我将会不会选对？我现在分数，刚刚这一场还没有的时候是1741，这一场还没算的话，一月跟他听，还有听给他给了听到3份消息啊，根本诈欺了吧？太可恶了！这种赛有点可恶啊。糟糕，可能会被搬回去哦。不太好。我中毒了。我还是真的去直接去亚马逊那边买比较妥当一点。我是真的这么觉得，要不然实在不好。修长之脚打耿鬼，
然后机长奇奇打某某。不是，真的要接受你的谢谢，我真的好像有点接受不了。哇，怎么偏偏被操！拜托拜托，那我扣血啊！不要帮我补血啊！我还有果实。啊，对，吃果子，吃果子。哦。还有2回空间啊！2回空间啊！救人啊！我被电树木电一下，一定死掉的啦！还是魔伞，拜托！糟糕！一定要拼到那么50%，一定要拼到那50%，我一定要拼到那50%，要不然真的 GG 了。现在只能赌那50%了。空间还剩1回合，草场地也剩1回，草场地剩1回合。那我指一卷呢？哦，攻击还有1阶，不错。拼了，守住！凡事都是要赌的。失败。哎呦，严厉耶！打在指一件上。这个伤害真的是在太可。哎呀！好，投降啊！第一回被那一只耿鬼开空间，实在有点伤。毕竟我们有低速的。
哦，14，所以我扣了多少？扣了19分，好恐怖哦！扣下去的分数跟升上去的分数真的差太多了。来，哎，这怎么这种队伍感觉又在哪里看过啊？我有错觉。应该只是看过类似的。一定是用梦妖魔来开空间，太可恶了！我怎么可以让你得逞？死吧！梦妖魔去死吧！我怎么可以让你用梦妖魔开空间呢？不要跟我说他带银命带。气势头带是不是带气势头带呢？不要！好，很好。话说我还不知道那只是什么属性，半战兽。猎户鲨，看一下什么属性？一般属性。一般属性，那直接砍下去了。喷射火焰！有种，太有种了！竟然配这种鬼招式，太鸡巴了！替身保护，还有什么？
看一下他后手，决定我要放什么招。后手这样的话，我直接剑舞好了。对，直接炸七打银半战兽。反正利亚乌萨一定没攻击。咬碎，这个咬碎，咬碎真是颗颗。看火影哦，我有看，可是我不一定会准时看就是了。至少我已经看完2集了。高下喊话。呼呼呼呼，大爆炸！结果都没炸死啊！都没炸死还挺悲哀的啊。就不知道这只利亚乌莎到底会出什么招式了。该不会使用毒击吧？真的用毒击啊！呼呼，烧伤，爽！不过我现在才1半的血，我还是很难撑得住啊！不对哦，不对哦，我还有猫老大。这里用岩崩，然后击斩七打利亚乌莎，快！哦 ，BO 安安，雨人安安。录音气球又不受场地影响，却可以发动博物球。它就有场地出现，它就那个球球就发动，就是这样而已。林场安，没事。啊，哭哭，这下子那哭哭啊！哎，不对哦，不对哦，我还是可以把那只丘龙炮虫给干掉，不用理会利亚乌莎的部分嘛。直接让利亚乌莎去自生自灭就好啦。
何必呢？何必呢？我还有一颗果子在帮我撑血量的说，而且你已经快被烧伤给烧死了。他认命了。认命吧，差这么一点点。他要赌要害吗？不过很可惜，要害应该也是不会死的。来吃果子给他看，让他感受到绝望。你还有这么多血要打哦。